如果能够告诉小时候的我，在三十岁的时候，你已经目睹了数不清的时尚大秀，你能见到以及访问许多知名的杰出人士，你将和喜欢的品牌在世界各地一起工作，我想他一定不会相信吧。直到现在，我还是觉得能够接受教育是最幸运的一件事，而远赴米兰学习自己从小就向往的时尚，更打开了世界之于我的大门。因为我的所学让我在面对世界时仿佛多了一份光彩，而这样的光彩应该属于每一位女性。 Power of Radiance 正是肌肤之钥，透过杰出女性的故事，帮助世界上更多女性透过教育获得通往世界之钥。准备好跟更多女孩子一起超乎自己的想象了吗？